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高雄市空气品质预测。首先几个天气上面重点，先带大家来了解一下。在最近几天呢，山区很容易有一些午后雷阵雨的状况。那臭氧浓度在中午之后也有机会逐渐提高，整体的空气品质大致上是来到良好到普通等级。在下周呢，空气品质有慢慢转差的趋势哦，慢慢这个普通等级的这个空气品质慢慢开始变得比较多一点，时间变得比较长一些。不过都还是以这个普通等级为主。风向上面都是还是以偏南风哦，所以偏南风吹上来呢，其实高雄属于迎风面，这个空气品质要转差，目前看起来还是不会到太差的状况，主要呢都还是以这个普通等级到这个良好等级为主。可以看到在 PM2.5的浓度上面，因为呢这个南风吹上来，所以其实 PM2.5浓度比较高的地方呢是在这个西半部以北哦，在这个西部以及西北部这个空气品质是比较差的。在南部的高雄呢，空气品质是目前看起来有机会来到良好到普通等级。至于在这个未来几天的天气状况上面呢，其实风向属于偏南风，温度比较闷热一些。不过呢，山区中午之后也有一些下雨的状况哦，提醒您在山区中午之后呢，天气会没有这么稳定，需要多注意。至于在未来几天的空气品质预测上面，可以看到北高雄以及南高雄在未来2天呢属于普通等级，至于在这个山区呢，未来2天属于良好等级的空气品质状况。好，以上几点天气，感谢您的收看。